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苗哥。我们那个车子呢，在行驶过程当中难免会出现各种各样的异响啊。有一部分呢是这个动力部分的异响，这一部分呢出现异响的话，这个需要去这个拆解修理才能够解决。但是有些那部分异响实际上是非动力部分，比如说我们车子里面的内饰这一部分的异响，而且这种异响呢，在行驶过程当中如果频繁出现的话，是非常令人讨厌的。尤其是你停下来它不响，一开它就响。有些是这个你平稳过的时候它不响，它一过烂路就响，还有一些甚至就更无厘头了，它到了一定速度它就开始响。其实现在部分异响是由于这个装配的时候不严谨，或者在使用过程当中松动了，还有一部分是在维修过程当中，也就是说修车维修之后装回去没有装得好，导致的这个异响。这些类型的异响呢，其实我们平时在用车的时候，只要仔细听一听，根据声音的类型以及声音的来源，大致就可以找到异响源。找到异响源之后，我们自己也就可以解决。今天呢，喵哥跟大家讲一下我个人解决车上异响的几种常用的办法，希望给大家一些帮助。第一种工具呢，就是喵哥手里面拿的这种毛毡胶带。这种胶带其实运用非常广泛啊，因为它这种胶带呢是这个有厚的有薄的，就是表面像毛毡一样的东西。这种东西呢，一般用在什么地方呢？就是我们这个车子上面最常见的一点，比如说这个安全带卡扣这个地方，很多车子的安全带卡扣呢，由于装配的时候这个地方不是很紧，所以安全带卡扣在行驶过程当中，如果这个地方有点松的话，刚好如果车子抖动比较厉害，它就会出现嘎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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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嘎，而且速度慢的时候它不响，它到了一定速度达到公正频率它就开始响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用到这种毛毡胶带，直接这个剪一条这个毛毡胶带，然后把这个安全带卡扣这个摩擦的部分这一部分，或者这个下面这一部分，把它这么裹起来，好起来就不会出现这个嘎嘎的大响了。第二种比较好用的工具，常用的工具呢，就针对于这个修过的车子，尤其是很多车子内饰这个盖板拆装过之后，比如说最常见的像这个 A 柱这个塑料坨坨，很多朋友呢这个在安装这个中控大屏啊、行车记录仪啊什么的，都有可能这个拆动过这个塑料坨坨。大家看到这个塑料坨坨里面，它实际上就是靠两个这样的卡子卡住的。像我这个下面这个白色的，这是原车原装的这个卡子，这个卡子呢这个比较紧卡的，但是上面这个就是后来换的卡子，这个卡子呢就比较松，所以车子一旦跑起来之后，它达到一定速度，这个地方有时候就出现就这种咔咔咔咔咔了这种类型的响声，这个时候就是由于这个卡子松动。这样的话，其实大家可以去买一包这样的卡子，像喵哥买的这包很便宜啊，9块9包邮，里面一包应急用还是蛮好的，各种各样的车上的卡子基本上都有了。然后你就找到这种相应的卡子，直接把这个卡子把它拆出来，把它替换掉就可以了。看到没有？我们这个像这个比较瘦一点，所以卡不紧，我们就给它换一个胖一点的卡子进去，换一个这个胖一点的卡子进去，这样的话再卡上去。它就不会动了，在很大程度上可以消除这个异响。同时呢，第三种呢，我经常会使用的，而且比较好用的就是这种捆扎带。像这个大家看到喵哥这个车子里面这根线掉到这个地方，这里面是可以晃动的，所以当它晃动的时候，这里面这根线就会发生嘎哒嘎哒的响声。所以这个时候你就需要用这种捆扎带。用这种捆扎带把那个线捆扎起来，把它这个固定住。固定住的话，这个线它就不会这个与这个铁板发生这个异响。假如说这些地方还是有异响的情况发生，同样的用这个毛毡胶带往上面贴了之后，这个线再碰到它的这个响声就变得很微弱了，就不会出现这个像之前一样这么严重的异响。固定住之后，我们再把这个盖板装回去就 OK 了。装的时候一定不要用蛮劲，用巧劲。好了，以上就是喵哥给大家总结的解决车上异响的几种办法。如果大家觉得喵哥讲的实在对你有帮助，给喵哥点个赞，给个关注好不好？谢谢大家。